桃子一言堂。根据统计，妈妈最爱学的才艺排行榜前三名分别是插花、社交舞和瑜伽。但是今晚我们要颠覆你对妈妈的刻板印象。还有28秒时间，她已经100了。啊！年过40，竟然看起来像清纯大学生。哎呦，太性感了吧！哇塞！哇，两个孩子的妈。是一群来自高雄的阿公阿嬷，平均年纪70岁，阿嬷换上迷你裙，阿公袒露小白肌，他们花费一年的时间组成一支史上最高龄的美式啦啦队。80岁，看他小辣妹。平均年纪70岁的阿嬷们热力演出，让全场动容。40位成员年纪加起来超过3000岁啦。我们真的仔细看的话，你还猜不出年龄。听说平均大概23.5岁，是不是？淑姐，18岁啊，对不起，跟你们加了那么多岁。哇，真的说起来，我刚刚在问他们在排的那个阵势之后，我就说几个小孩啦，每个人两个，一个两个，这边大概一共是7个小孩的妈，对不对？哈，这个而且舞龄各有不同，平均3年啊。请问一下，吴老师跳了几年？大概跳5-6年。5-6年了，所以其实这个团体就是专门给这个已婚有小孩但是仍然火辣的女性参加嘛，是很适合熟女跳。哇，犀利人气哦，就屌欸你们，是不是？不过听说吴老师其实在这个过程当中也是有这个，因为太累，是不是身体不舒服？是因为太累，然后就是饮食不正常，常在赶课，然后吃东西就在车上乱吃，所以就肠胃出问题，就大肠癌。哈，大肠癌发现的时候是第几期？第3期。那怎么办？就开刀把它剪掉啊。就 OK 了吗？第3期这样就 OK？ 其实不 OK， 因为那个月开了3次刀，所以就是还蛮辛苦的。然后半年后我就边化疗边教课。我在开刀前一天还在教课。哇塞，你也太拼了吧！所以今天是告诉大家，这个大肠癌是可以用肚皮舞治好的吗？我不敢说。应该是说，好像练肚皮舞之后，大家心情都不一样，是不是？是，在心态上，在外观上、外貌上都变得自信又美丽。今天在这边，主要我们的主题告诉大家，就是女人不管到了几岁，或是生过几个小孩，或许很多人就甘于自己的这个游泳圈长出来。像我们日子过太好，就吃宵夜。然后，刚我的化妆师，他本身以前是，你知道，他是第一名舞蹈系毕业的。然后，因为生了小孩之后，又忙于工作，就比较身材没有像各位这么曼妙。然后帮我。
一边补妆一边就过来说，我们是该练一下。是不是？所以其实这我觉得今天我们的主题就告诉大家，很多的妈妈你完全看不出来，甚至这当中应该有被小男生追过的吧？有没有？有没有小男生跑来跟你们告白的？不能讲。怎么样？你们偷偷真的有在联络噻？所有的那个老公注意一下，你老婆开始跳肚皮舞哈，那你就好好给她管住，要不然这些犀利人妻哦，哦，腰腰逼的哦，实在是太厉害啦！这样的精神值得说。电视机前面，你还在吃零食，还坐在沙发上吗？哦，这些辣妈麻烦起来动一动。今天首先先掌声起他们的表演，谢谢。好，今天桃子言堂将会带你看到很多的这个不同的妈妈超越他们自己的极限，做出很多超乎他们外表的事情。那首先第一位呢，来自演艺圈的这一位，你说她是个妈，然后有两个小孩，我跟你讲，很多如果没看过台湾电视人绝对猜不出来，因为她仿佛少女般，还是那么的粉嫩稚嫩可爱。欢迎季妹妹。谢谢桃子。真的，你已经有两个小孩，大的几岁了？大的四岁几个月。你看完全看不出来像18岁，而且带来这个，谢谢。这次的偶像剧叫王密国嘛。没有，这是屏风表演班呢，第就是25周年的百年大戏《王国密码》啊，《王国密码》对，在里面呢，我也是挑战自己的极限，因为我要演一个干员，上山下海，飞天遁地，然后要会练武术。那因为舞台剧的武术跟拍电视剧不一样，镜头不能帮忙，对，只要一上台，对对对。那里面呢有很多武术演员，他们真的都是武术界的冠军，所以每天练习。你为什么要这么？虐待自己，两个小孩已经够辛苦了，还要去舞台上翻滚，对，真的都弄到全身都是伤。然后我朋友就一直问我说：“你到底为什么要跟自己这么过不去呢？”但是这个戏真的有它很大的魅力。这个女人真的很奇怪，你看在家里面王仁甫把她疼成这样，然后出来自己在那边受苦。那我前两天带小朋友就是去山上露营嘛，然后呢，我就让小朋友又生病，所以啊，我在照顾小朋友的同时，然后看着山，然后看着云海，看着日出。然后呢就要很辛苦的照顾小朋友，小朋友一生病就会比较奶，那要付出很大的耐性。然后呢我在看着这个景色，看着孩子的脸的时候，我想说我到底为什么要去舞台上就是演一个很犀利的干员，然后很冷血，然后很有爆发力，也算是一种发泄是吗？在家里没有办法生气，只好去舞台上杀人这样。对对对，但我觉得对自己来说啊，女性有一个很大的魅力，就是你一定要有自己的兴趣跟自己的一片天空。没错，其实在这个世纪，我觉得每个人价值观不一样，除了工作要成功，其实家里也要顾好。对，接下来介绍这位不但是帅气啊，这个他的声音非常有魅力，而且他顾家是顾到如果他可以他也愿意哺乳了。欢迎聂云先生。有没有有没有有没有？桃子姐好了一点。哇塞，你很爱小孩耶！家里已经有三个了，对不对？三个了，两男一女。对，我们现在知道，那种带小男生，我们家只有一只，你也只有一只嘛，对，就已经很恐怖了。男生体力好可怕、哦，很恐怖。其实这点，聂云爸爸我要问一下了，因为其实你要顾小孩，然后又希望老婆是青春美丽，以及她至少内心不要太过焦虑，所以你都怎么分担老婆的工作？其实我们家里面是这样，小朋友的活动哈，其实我扮演比较重要的角色，那老婆是扮演比较文静一点的，像他们的功课啦，这些东西动态的交给你，动态交给我。那我的话就是上山下海，我其实会想很多的不同的活动给他们，比方说昨天我们才抓到了一条这么大的鱼，就在台北市抓到的，你知道吗？因为我去大陆录影，然后在路边看到一个渔网，买一个渔网回来带小朋友去撒网。哇 ！OK， 这年头真的。原来你是这样操练你小孩的。我跟你讲，晚上很好睡。大家就对，就我跟你讲，就最好让小孩子乖乖吃饭。就是让他饿到，对，最好让他乖乖睡觉，就是让他累到。哇、okay ，不好意思，请问你那个集中营，我可以再送两只过去吗？那今天我们的主题是讲说有很多意想不到的母亲，接下来这三位让你意想不到，他们也都有小孩，欢迎 Dream Girls。吓坏他们了！哇塞！不过当中的米晴，我后来才知道说什么，你也曾经在韩国有人要你去陪吃哦。对，就是那个时候，因为我进公司就很久没有给我公司，也没有试镜，然后就啊，
那我在这边干嘛？然后就难得他们说，哎，那个认识一下墙上什么的，好啊好啊，去，就真的认识一下而已了，哦、就没有。但有进一步的要求吗？他们也没有，就是纯粹吃完饭就大家开开心心。然后就哎回家，所以其实还好。其实我觉得像比如说我们在生儿子女儿就有不同的担心。要看到女儿这么漂亮，哎，你如果你女儿是李玉芬，你会怎么办？只要她不是我的女儿就好了。真的会很担心哎、欸，那没办法啊，对不对？我觉得。当然我觉得当然做父母亲的你啊，所有的男生都嘛一样了，尤其我们的圈子现在当爸爸的越来越多了、嗯、OK 对那对不对，当自己有了小孩之后就心情不一样了，开始马上会思考过去十年你做了哪些好事。我女儿现在才四岁啊，仁甫现在就每天在担心说我怎么办，我女儿将来那个腿那个屁股哇很整的，她每天就是他才四岁耶，他就说将来他的身材哇不得了，然后他就一直在想说，心对，他就已经想好说他要买一个 BB 枪、要站在家里的阳台。所以其实真的，我想这个 Dream Girls 他们现在这个出道，其实当然很多宅男很开心啊，但是父母可能会比较挂心一点呐、啊。那今天一开始就让宅男兴奋一下，带领你们的新歌，I'm Your Dream Girl， 好，欢迎他们。在想你微信丢在纽约白天 Boy 全世界都希望你快长大，我要你工作事业金钱压力全部丢掉 Whatever 看见了是梦见了是发自一腿认真到是否口水听不过现在几滴眼泪，抛开一切总能快快读书也美，只要是有梦就有爱 Oh baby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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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时候哇，太性感了，好美好美，真的。一边我们在后面看呢，感触就很深，就想说啊，想当年老娘啊，不是想当年呐、啊，我们也是这样子哈、哦，纤纤细细的。不过说真的，像李芬，你有没有想过，如果有一天你要当一个妈妈了，你还是要维持哪些标准？觉得不能太有个地方过胖，就是屁股。对，真的有些事情不是那么好控制的，他突然就走山了。这点有没有哈？雪芙有没有想过，如果你当一个母亲，你觉得你什么事情还是要跟单身的时候一样？身材，身材啊，就是、能努力维持就维持这样。不可能，哎，没有需要很大的努力，因为你看像小 S 还是一样，而且她越来越瘦、欸，因为她比较早生啊。我觉得年轻生还是有差。对啊，你知道像我老婆其实现在比我们在交往的时候身材还要辣，还要辣。哦，真的比那个到哪一家做的，带我去一下。你的妈妈会什么才艺？跳国标、社交舞，还是拥有一手好厨艺呢？今天桃子一言堂来了三组妈妈，她们都拥有一项不可思议的才艺，到底是什么超越妈妈极限的才艺呢？请大家拭目以待吧。首先第一位呢，我们的王芷柔妈妈，欢迎她。哦，哎呦，哎呦。My God！ 年轻又霸气的王芷柔，大儿子居然已经17岁了。据说他常让年轻男人望尘莫及，他拥有的是什么才艺呢？这个是不是要唱苦海女神龙？真的哦，因为我们刚刚隐约看见他其实下面是穿靴子的，可以猜得到吗？发型也好沙哦。他做什么样的休闲娱乐？骑重机吗？这是有摔跤这种摔跤俱乐部吗？哇塞，他面具还没拿出来，日本那种，对对对。摔跤，那也有可能是线上游戏的角色扮演呐、啊。钱贵根，55年次，40出头岁，但是还是看起来非常沙。先把袍子我们先脱下来，今年45岁的王芷柔妈妈。哦、oh.。
请问您的兴趣是？很机车，所以我很喜欢骑机车。重机是不是？就是刚刚真的猜的。啊，我乱说的，哇，真的！哎，而且你这种装扮，你骑的重机还不是那种休闲重机，你这个有点拼哦，这个是属于运动跑车，跑车型，跑车，而且一定都穿网袜吗？天气热的时候，哦，真的，哦，哇塞，有没有因此旁边有发生车祸过？啊，有一次，真的，哦，真的三台车撞在一起。他们是一直，他们也骑机车，一直想跟你大腿贴在一起，就一直靠你这样子。是开车的，哦，开车的，一直看啊，没注意前面已经停了，哦，然后就一台一台撞上来，中间的玻璃还爆开，因为太辣，骄傲。所以你是穿低胸这样骑吗？大部分的时间都是这样。Oh my god！ 这个，请问一下，已经汪子娥妈妈已经有几个小孩了吗？两个小孩都多大了？一个高一，一个大班。高一跟大班听得出来中间有一些意外，中间休管了一段时间。所以其实这个老大是男还是女？老大是男生，老二是女生。哦，很多人就是电机前面的妈妈也会问说，有没有生男生女的诀窍？有没有？我都是自己就来了耶，没有特别的诀窍。来的意思是他自己就是男的啦，然后自己就是女的啦。哦，好啦，今天在这边交换一下大家生儿育女的经验。当然，这个子柔妈妈，我们要看一下她骑这个重机的英姿焕发的模样。今年45岁，拥有两位小孩，她居然是收藏四台重机，并且拥有北海岸侠女之称的头号女骑士。而位在三支浅水湾的这家咖啡厅，就是她一手打造的北海岸重机据点。不知道平时常来的客人们，知不知道她有这项特殊才艺呢？啊，真的假的？哦，真的吗？我不知道哎，我还以为是辣妹。没错，她不但不是辣妹，是位喇嘛，连兴趣也是呛辣无比。不但会骑车，还会自己修车打蜡，各种重机必备的技术与常识，她都不在话下，真的是巾帼不让须眉啊。这两台是哈雷的，那他们呢，非常好骑。他曾经呢带着我游山玩水。那目前呢，我可能也是台湾前几名骑哈雷的女骑士。这台是重车界的法拉利哦，很多高难度的技巧它都可以达成哦。手机四辆重车，总和价值将近370万。无论是跑车还是哈雷，每一步都是男人看到滴口水却不一定能够驾驭的车款。王芷柔，她真的能骑得动吗？走，我们现在就去骑车喽。请相信你的把揪，这辆意大利跑车上面的骑士就是王芷柔。据说他从15岁就开始习惯骑打挡车代步，不断参加各种重机聚会和活动的他，绝对是台湾数一数二的重机女王哦。体能干过年轻人，妈妈有特异体质。你知道性别刻板印象当中非常这个，大家会觉得应该是这样来。我说是不是你老公带你骑？结果你的回答是，我带我老公骑。哦，他是说他先骑，然后老公才跟着骑的。而且其实真的，因为很多男人看到这个就会有一种很奇妙的感觉，就是我很喜欢祖卡迪，可是他怎么是粉红色的，对不对？这个也是你自己就，你看刚看他那个讲话声音是。走吧，去骑吧，然后就反差很大哎。对，因为其实呢，这个杜卡迪它是意大利的跑车哈，那大部分都是红色的。那我觉得哎，那都是红色，没有什么特色，所以我把它改成一个我很喜欢的粉红色。对，那目前大概全台湾也是这一台杜卡迪是粉红色。哎，这个难道不需要很强的那个背力吗？它只是一个 cushion。它不需要用蛮力的，不需要用蛮力的，对对对，哇塞！而且你有四台耶，对我有另外三台哈雷，那是飙到。我最快因为想要测试这台车它的速度，所以我最快有骑到180。那这台车其实呢，它是可以极速到200-300。
将近三百，可以到三百，三百。差不多起飞了嘛，哈！对对，飞很快，速度很快，一下子就到了。你可不可以来跨一下，好不好？现场，你看，穿着网袜，穿着短裤，哇，他的腰带上面还有闪亮的裤头，好帅哦！各位，谁说这个结了婚生了小孩不能有自己的兴趣？哎呀，都挤出来，你过分了，这位太太。不小心的，哇塞！结果老公对于这项兴趣他是非常支持，对，他送我一台生日礼物哦。对，那有没有告诫你说不要穿那么性感？哎，没有啊，他说这样子骑起来就没意思了，如果穿得太保守的话。女人骑车真的太性感了，你知道吗？其实你哇塞，你年轻的渴望，我真的我有点忍不住要讲，因为我一直觉得说这边我们纯欣赏的角度，真的，你看，我觉得很多男生是喜欢。女孩子有的长发飘逸啊，什么弱不禁风。其实我跟你讲，这种男人，你们的思考逻辑是错的。OK， 其实女人相对的强势，其实是会有另外一种魅力。哇，想要把自己想象成那个杜卡迪，对，你知道吗？我非常心甘情愿的被驾驭这样子，你知道吗？就是哇，那感觉非常非常性感。所以其实真的，你一句话给所有天下的女人、妈妈、母亲，你要告诉他们什么啊？所有的运动呢都要注意安全了。那其实起重机也算一种运动，但是不要认为只是男人的权利哦，我们女人也要加油哦。谢谢这个温柔帅气的子欧妈妈。接下来桃子燕又介绍了这个团体，平均年龄已经有45岁，他们是什么样的团体呢？请问，我们是全台年纪最大的舞团，我们是舞动娇妈。年纪最大的女子舞团舞动娇妈，分别是由今年33岁的倩瑜妈妈，同样46岁两个小孩的瑞霞妈妈、凤梅妈妈，还有今年54岁大儿子已经27岁的景晨妈妈所组成。说他们是全台最性感的辣妈 dancer 也不为过。是什么舞？倩瑜街舞是的。倩瑜大概是今年，你也是妈妈吗？是。他看起来是小朋友哎，好像里面的攻读生呢。对，攻读生啊。请问景婵今年贵庚啊？54。54，你跳街舞？是的。是为什么突然有这个念头想要跳街舞？我不是突然想跳啊。哦，我一直喜欢跳，从4岁就想跳。4岁的时候想跳没得跳，然后你几岁才开始加入？42岁才开始跳，才开始接触。所以待会也会有一些什么定杆呐、啊，你知道那种头转呐、啊、什么？像被子啊、哦。对，你们还是要注意一下安全，好不好？瑞霞呢？其实跳街舞，你为什么会选择街舞？不会比如说慢一点的啦，土风舞啊，民族舞啊？土风舞、民族舞不喜欢哦。也不是一接触这个舞蹈就接触街舞，是都接触，然后后来发现街舞蛮有趣的。哇塞，而且你身材很好哎，哇，我们都要跟你看齐了，瑞霞。这边还有一个更棒的呢。啊，这位是凤梅，你好，凤梅是几个孩子的妈妈了？两个，大的多大了？23。他的老大已经23岁啊？哇塞，怎么可能？你生第一胎的时候你几岁？23。23。哇，今年46也看不出来耶。对啊，娇羞美丽耶。所以其实真的，我为什么说先访问？因为我本来怕说他们跳完街舞会不会就是喘苦呀、啊、有没有齁，就是喘，会很喘，对不对？接下来这支舞叫什么名字，跟大家介绍一下。Lady Gaga 的。确定哦，确定。Lady Gaga， 各位，我们这几位 Lady 大妈要一起来表演啊！这些大妈，掌声欢迎他们的表演，加油！大家好，我是 Lim， 我 Capital H I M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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Just put your paws off it， 'cause you were born this way, baby。先来了，怎么得了？ My mama told me when I was young we're all on superstars. She pulled my hair with my lipstick on in a glass of purple dry. Yeah.
评审讲评，聂云老师看得非常激动、啊。哎呦，哎，这可不可以有没有说男纯元呢、啊？真是。我先讲站在最后面那边是不是？哦、我刚刚注意到这个景蚕呐、啊，哦，来来来，景蚕，音乐一下，整个人就摇起来了。你整个自信，哇，你看有没有？哇塞，他有被 Lady Gaga 的那个台词给催眠的 ，I'm born this way， 马上那个就上升了，有没有？今天小孩有没有陪来录影？都没有。哎、欸，可是涛姐，我真的觉得很不容易耶。你看，像那个王姐姐啊、嗯，她在跳的时候，其实她跟我妈妈差没有几岁，我无法想象我妈如果在那边哟吼。对呀、啊，然后而且一开始还是大 M 字腿一样蹲下来，对不对？那是你知道，那是现在辣妹最流行的 M 字腿。我身材跟他们一样的话会更厉害，你已经身材已经很好啦，所以其实在这边好像包括我知道像那个阿美啊，你是不是有谁跟你搭讪过，有没有？通常搭讪他都是什么人？黑人。黑人啊，黑人 黑人很多、哦、比例上黑人比较多，比例上，所以大概比如说一个礼拜会有几个陌生男子来跟你搭讪，不同的阶段这样子，不同的阶段，哪一个阶段黑人比较多？从年轻到老刚好都有，每个阶段都有。对啊，年轻的时候被搭讪，又甚至又被搭讪一次，就都是黑的。因为他的那种美可能比较没有国籍性、哦、你知道吗？对，哇塞，那后来那他都跟你说什么？你怎么知道是搭讪？又没有，他就靠过来，然后后面先问，前面先问路，然后后面就说我可以跟你做朋友吗？这样哦，那你都怎么会答？我说我不会说英文，没办法。他说他会说国语，我说我比你大，比他大，那他更兴奋了。也没有啊，他说没有关系嘛，试试看嘛。是说阿美啊，你这些事情有没有跟老公报告？哦，有啊。啊，老公怎么说？老公习惯了，习惯了。哇塞，所以其实，请问一下聂云，如果你的老婆在阿美刚刚说是46岁嘛，46岁的时候有很多黑人跟他搭讪，你会？我觉得这是很 OK 的、啊，这么有吸引力，我觉得这是很正常的。那他46岁可不可以跟黑人出去喝咖啡？喝咖啡哪有限年龄？哦，可以啊，不是说都不准吧？不是，你问我可不可以喝咖啡？喝咖啡当然可以啊。哦，真的，单独 ？Of course。哦，喝咖啡，我觉得呀，这非常非常 OK。我觉得人一定要在任何一个阶段，不管你什么年龄，嗯，你都一定要记得自己是非常 attractive。哦 ，OK， 非常有吸引力的。对，那你这吸引力也要继续维持，我觉得这是非常好的。那老公担心也是我们的乐趣之一啦。好，非常谢谢这四位辣妈，谢谢。好，接下来我们介绍这位，我其实会有一点讶异哦，因为我自己也很喜欢这个运动，然后看到他，听说他应该是可以破纪录的。问一下 Dream Girls 好了，刘亦菲还会不会去玩一些电动玩具？会，玩什么类？打斗类的。哦，你玩打斗类？快打旋风啊什么的。哦、嗯，那会不会去游乐场玩一些什么需要大动作的？不会，就投篮。投篮是不是？嗯，他居然敢讲出这两个字。Ladies and gentlemen， 今天我们找到的就是投篮机高手黄金凤，欢迎他。好，现在在我身边的呢，就是这个金凤姐，你好。你好，桃子妹。哎，你好啊，凤姐。其实这个很特别，她很可爱，她就一直拿一个讲座在我身边。我说这什么讲座啊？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是全中国的投篮机比赛，那它是第一届的新世纪杯。女子组第一名哎、欸，全中国，对，全中国。你这样玩这投篮机玩多久啦？10年了，十年。但是应该以前有底子吧？以前我是国中跟高中都是篮球校队。哦，难怪咯。而且听说他是玩到厉害到就是人家店家不让他进去的。哎，对，没错，是没错没错。10块钱在里面玩一个半小时，真的吗？没有啦，是因为我跟我儿子啦、上去投了以后，然后就没有别人玩的余地了，没有人敢上去出丑。真的不是，因为有时候我也会玩嘛，就换了一大堆硬币在那边玩呐、啊。然后你要玩的时候，你要投，你就想说760，谁啊？是机器坏掉了吧？然后就一直还念人家说，怎么可能有人投那么高这样？而且我看你很专业，你讲座我先帮你拿，你的手指给人家看一下，手指，你贴着干嘛？因为哈、哦、那个球哈、哦。
因为我一天要玩差不多一个小时嘛，嗯，然后玩到这个都会磨破。哇塞，你是没有指纹的女人，很适合犯案的。对啊，没有记录，所以这样子就可以保护一下啦。哇，一下而已啦，已经玩到这样，而且听说玩到真的老公有点不赞成哦。他连做梦哈，嗯，都想骂我。嗯，做梦说什么？他就上个月而已啊，嗯，然后他就睡说，勾起呀。嗯，勾起倒啊！会这样，老公会不高兴吗？你老婆若老公的做梦被篮球打到，你老婆若做什么事情做到怎样过火，你会不高兴？我觉得如果因为有的时候。也许某一样东西会不会已经让他的平常的注意力，嗯，或者是把让他的整个投这个专注力啊，全部都投到某一样，哦，投射到某一样东西上面，哦，那是会让周边的人其实认。哈，啊，我了解，我了解，你是不是还出来扛亏拢不走？有没有就是？哎，怎么被你猜到了？啊，那没塞了，难怪老公会扛。好好炒个菜，肉还要用丢进去的。是，就会让其他人抓狂。你们这个，比如说像他外面这种机器，是先你说60秒、50秒、40秒、30秒，你整个下来最高纪录是几分？我可以达到750分。原来就是他，我来做实力。对，我每次看到700多分，怎么可能机器坏？真的就是你呀，啊。对啊，所以大家要知道，现在全台湾大大小小投篮机如果超过700分，应该就是他投的。那今天有一位呢，来 PK 踢馆的魔王，我们先听听他的歌声。啊，李玉芬啊，来，李玉芬，你是真的要踢馆吗？嗯，没有就没关系，我们试试看，给你60秒，好不 好？那其他的 Dream Girls 也一起来帮你。到黄金凤妈妈的投篮技术有多强？我们这就请 Dream Girls 来现场比。比赛规则很简单，就是分数最高者获胜。25岁，这些妈妈难道不会老？跟大家报告一下好了，你有几个孩子了？3个，最大的今年要升高中。哇！你跟我讲他是 Dream Girl 团员之一，我会相信。哇！太性感了吧！到底黄金凤妈妈的投篮技术有多强？我们这就请 Dream Girls 来现场比一比。比赛规则很简单，就是分数最高者获胜。60秒，预备备，开始。大家不错啊，李玉芬。我以为一球都不会有，不要紧张，慢慢来，慢慢来。好，哎呦，明星跟雪芙有时候可以加入一下，哎，不错啊，李玉芬不错，有帮到吗？有，已经22分了，还剩下34秒，加油，30分，32分，这个算是一般人不错的程度了，对不对？有，还算不错了，42分，44分。不错，哇，57分，60分了耶，还有15秒，不错了，已经及格了，李玉芬，72、75、10，最后都3分，7、6、5、3、2，时间到，93分，很棒哎，算是美少女界厉害的，哎，你蛮会的，以前还蛮常玩。投完会头晕，这样就手会很酸。对，以前90几分算是有运动神经的美少女了耶。好了，那不好意思了，那三位要让开一下的，来，请回座。我们现在要请这个妈妈来表演一下。好的。从60、50、40、30累积下来，她能够投几分？请就位。OK。好，马上黄金凤妈妈向自己纪录挑战开始。哦，才2秒花已经10分了，哇塞！天哪，这什么速度啊？现在才过了8秒，他32分了，哇塞！现在秒数跟分数差不多了，1秒2个，43秒，他已经60分了，哇塞！还有40秒，你可以放松一下吗？已经70分了。好，他一边丢一边说：“桃子姐，你球要还我。”开始，90分了。92分，94，还有28秒时间，他已经100了，108、110，还有25秒，太厉害了 ，Ladies and Gentlemen， 现在看到的是 World Champion 黄金凤，哇 ，This Yellow Golden Bird very 厉害，156、162、168、171，哇，哦，195分。加油！加油！休喘姐，好，预备备。
带着第一关惊人的成绩来到第二关，就算篮球框开始移动的时间也只有50秒，黄金蹦依然拿到400分的高分。而接下来的第三关，时间再度递减到40秒，在分秒必争的压力下，他还是拿到了571分。最后一个阶段30秒，不会累的黄金蹦，哇，他没有停。180秒的挑战，我们看到他现在已经614分了。好，我们现场根本没有人有沾到这个边过，我们连200分都不可能。他现在已经650分，还剩最后7秒，6 5 4 3 2，689、692、695分。好强哦！哇塞！不是。因为在棚里面，其实我们刚刚录影发生一点状况，因为这个机器的问题，所以他其实已经投了一阵子了，然后再加上这边灯光啊、摄影棚，我们又在那边鬼吼鬼叫，会影响到你，然后我们整个已经沸腾，他还不满意自己。对啊，都投不到700分不好。哈，你这是不是跟我们打 Angry Bird 一样？这一关没有过，你就熬夜一直要过，一直要过，然后你是不是没有700分就不回家？没有，是没有800分不回家。哇塞，难怪老公会生气。对，难怪老公会生气。你最久一段时间从几点打到几点？曾经从中午12点玩到晚上12点。支持你老公，对呀、啊，这样有点过分了，对不对？聂云大哥，如果老婆这样玩12个小时，小朋友做完功课了，铅笔盒收好，都用丢了，对不对？太厉害了，这个真的要拜他哎，我这辈子没有看过，太惊人、啊这会不会酸？不会酸，其实手腕呢会不会有什么？手腕哦，其实你要是正常的时间，就是像我一天只有打1个钟头。你这样子就比较不会有什么运动伤害。你一天只有打1个钟头啊？就是老公不在的时候呢？其实我小孩子都大了啦，一个念研究所，一个念大一，所以说买个便当给他们吃就好了。这个妈就把他们打发掉，然后自己可以狂玩。对啊，不错。我觉得台湾应该弄一个这样的比赛 ，NBA。你知道吗？妈妈 Basketball League 哦 ，NBA 真的太厉害了，真的太厉害了耶！而且他刚刚非常的不满意，这样啦哈，我帮你换一下硬币啊，我们录影的在旁边，你都可以继续玩，好不好？才差5分而已，695他就不满意，然后你说一定要破800才会回家。对，练球的时候啦，因为下球速度很快，不像这么慢啦。对，哇塞，他嫌这个机器，然后刚刚一边丢的时候，因为我不是去捡了一颗，我就拿了看呆。他说：“桃姐，你球要还我，劝我，你知道吗？拍谁啦？我刚刚耽误了他的分数。刚刚这台机器最高分才251，他已经695了，刚刚没人播。待会让你在旁边继续玩，改写记录好不好？谢谢黄金梦妈妈，谢谢。小 S 生了2个小孩，身材还是保持玲珑有致。孙芸芸当了妈妈以后，看起来仍然像个未婚的妙龄女子。当了妈妈后，是不是可以像他们一样维持火辣的身材与看不出岁月痕迹的脸庞呢？今天我们请来4位看不出年纪的妈妈，她们驻颜有术的功力绝对会让你啧啧称奇。今天有许多的这个青春辣妈哦，其实不管是在心境上或体能上或思想上，她们完全不输现在的这个小妹妹哦。那当然，其实有时候呢，这个外表上的保养也非常的重要。这点要问季妹妹，有没有碰过那种你知道，比如说真的有黑人想把你啦，或者是你知道路人呐、啊，就是想说他或外国人猜你是几岁的时候，他们会猜大概差多少岁？真的，如果在跟国外的朋友聊天呢、啊，像比方说之前我们去日本住民宿，然后跟日本的民宿老板聊天，叫他猜我们的年纪，大概都24、5岁左右。哇，其实我也搞不清楚你到底实际年纪几岁，我也觉得你就是24、5岁啊。真的吗？我30几啦。那所以这个保养有没有特别要你知道一些秘方？其实我反而当了妈妈之后啊，比较没有在注意保养这件事情，就是做基础的保养，可是很注重的是饮食。因为我觉得像以前我们很早出道工作，然后就没日没夜吃饭又不正常，能在外面都随便吃。那有了小孩之后，因为很注意小朋友的饮食嘛，对，
那所以自己的饮食也正常，也会变健康，对，变健康，然后还有就是睡眠时间也比较都有睡到美容觉，我觉得这个还蛮重要的。没错，反而当妈妈会越来越年轻，因为像她刚刚讲的营养，我们就是真的，比如说什么花椰菜抗癌，我们家就烫一大盆吃花椰菜，而且饭防乳癌什么的。对，以前说饭就是白饭好吃啊，谁要吃糙米？现在为了小孩，你就去找，也有很多免浸泡的糙米，对，然后那个营养又比白米好，五谷米什么都吃，什么都来。所以然后早晚上的话也是8:30-9:00就带他们上去睡，你也一起睡，所以就越来越年轻。不要怀疑，你在看我吗？我的肚子。所以接下来我们还算，你知道吗？我们还算小 case。接下来这四位非常厉害。第一位呢，曾经有人，这个其实接下来走出来的，你说那种小他多少岁的去拔他，这个都已经是基本配备了。曾经有人误认为他才20出头，好好哦、欢迎陈静怡。Hello， 走秀了，走秀了。Oh my god！ 哇哦，陈静怡妈妈。现在呢，啊，各位，我真的不想一口气把资料报告给大家，我怕吓坏你们啊。先跟大家问声好，静怡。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哇，这个静怡也跟我们那个静怡一样漂亮哎，她哇，她的脸蛋真的是那种广告名模的感觉，对不对？而且静怡这个基本资料，我让那个聂云爸爸来猜好了，你猜她有几个小孩？我这哥哥这根本看不出来啊，这怎么猜啊？对啊，皮肤好细致、哦，皮肤细，身材你看有腰有身的，对不对？我跟你讲了，以身材来讲的话呢 ，OK， 他如果说你跟我讲他是 Dream Girl 团员之一，我会相信。哇 ，OK， 哦 ，Dream Girl 其实也想跳出来说，我们也是有好几个小孩，也保养的非常好。因为这个腰，对不对？我曾经。曾经这个在单身约会阶段，你为什么结巴、啊、都有碰过很多？对你结巴，你今天太嗨了。很多当年女孩子的腰都比不上她的，真的哦。这个静怡跟大家报告一下好了，你有几个孩子了？三个。Oh my god！ 三个小孩，最大的几岁？三个最大的今年要升高中。哇！要升高中，16岁。16岁。是，而且刚刚讲到说这个被路人啊吹口哨，或是被小男生把是基本配备啦。那请问你也时常遇到这种状况？偶尔会碰到、哦。真的吗？对。大概有什么样的年纪？你看是学生吗？还是什么样的？有碰过一群那种，应该是高中生吧，还是大学生？然后会过来搭讪，那跟我说，哎，大姐姐，我可不可以跟你要个电话、做个朋友？高中生，高中生哦。然后你就说我是来等你同学的。哎、我跟他说，你知道我几岁吗？你跟我要电话。他说你应该是20岁吧？20岁，20岁。你那老妈代级啊？没有，可是你的皮肤看起来也是非常吹弹可破那种，粉嫩粉嫩 ，Q 弹 Q 弹呢？怎么保养啊，静怡？三个孩子嘛，你要管他，要教他，就是骂得特别用力，管得特别用力，打得特别用力，是一种脸部跟肌肉的运动，对，运动没有，就是运动了。哦，对，我不靠节食，但是我一定要运动。哦，你都做什么运动？运动骑脚踏车，爬山。哇，对，然后没有萝卜啊，有比较壮一点，比较壮一点。然后只要能够用走的，我就尽量不要搭车。对，对，走路是很好的运动，而且最近我读到一篇文章，他减肥，他说不见得是要激烈的运动，他说就是饭后，请你去散散步，不要坐下来，这样就不会沉积很多的脂肪。我觉得像您的外形如此惊人哈，哎、要开拔了是吧？怎么样？刚才录影前呢，真的眼神飘到那边去好几次，对不起，我以为你是工作人员哈。你这种万一儿子同学就突然非常喜欢去你家，你要对不对？会不会有碰过？一定会啊！这对我先生是拒绝让小孩子，我大儿子的同学来家里，不能来家里的，对，为什么？对啊，这么小气，他觉得说在那个青春期可能会有一些特别的遐想哦。然后你在家都会穿小短裙吗？哎，先生在的时候可以哦， okay、那就给他想啊，这是女人的骄傲呀。其实我觉得，这样还蛮可爱的，对，还蛮可爱，有点小吃醋，对不对？哦，小管教一下，对啊。请大家猜一下，他今年几岁？小孩16，总要有个18才能生吧？40，哎，16，40，没有，不用40，3，哎，怎么算啊？
念云猜看看，你是算数不太好。生完之后数学就退步。念云猜看看大概几岁？我想 你不能这样以推算来讲，你这我觉得以外形，我看不会超过四十岁了。不会超过四十岁。不会超过四十岁。那 Dream Girls 你们猜？三十出头。可是这是你们按照逻辑在算、啊。如果不按照逻辑呢？28。27、28。差不多28、29。27、28。嗯。请看他的身份证。哇！哎、欸。剪不出来，对不对？176岁，哇！静怡，这是你的身份证，是如假包换的，对不对？所以他果然就是像你刚算的，对，对，真的。你看，你刚像你刚刚讲他的皮肤啦，他的啊、这个脸部的保养了哈、脸大概28，身材大概24。对，这个应该是他的外形给人的感觉。我们看一下这个静怡妈妈跟她的这个小朋友的合照，在今天，哇，三个小孩，哇，你完全看起来，你知道像是那个安心班的老师，你好像家教，对不对？刚刚毕业的那种女生，哈，哇，不过那个都是这个是几年前了，因为老大。今年这个在是4、5年前，家里面小孩不准带同学，好像听说员工旅游，老公的员工旅游你也不准去啊？哎，对，为什么？基本上他是不希望说我常常在外面跑来跑去啦。不过员工旅游是偶尔可以去，但是穿衣服他会限制啦。哦，如果他不在的时候是裙子不可以短过膝盖，然后胸口训导主任吗？对，1公分1公分的管，对，胸口不可以低于锁骨。哦啊，哇塞，就是不在的时候是可以。那淑娟老公会管吗？五号，平常穿便服的话会管。但是也是锁骨吗？还是裙子不能穿这么短的，这样叫短哦，还好啦。啊，那你现在事业线露出来，老公也是，回家怎么交代？淑娟，刚刚她老公还教她一定要挤出来，为了家庭的荣誉，是吧？人家说凡走过必留下痕迹，为虾米岁月在陈静怡妈妈身上一点痕迹也没留？36岁宛如26岁，你看得出来吗？接下来呢，也是一位辣妈，她的名字叫 Bonnie， 欢迎她。耶！城镇辣妈让路人想犯罪，太性感了吧！哇塞！哇，我老公是警察。这跟他走出去，人家都以为他在那个酒家带小姐出来。国外会不卖酒给他。对，有一个外国朋友，他就说，他就觉得我未成年，然后就说如果跟我交往的话是一个犯罪的行为。平均70岁还能跳拉拉，青春拉拉队感人登场。88岁，我们后面还有一些男生啊，一些壮汉俊男要1000多。是一位辣妈，她的名字叫 Bonnie， 欢迎她。耶！丽云太高兴了，今天。耶！好 ，Bonnie， 哇，今天我稍微打扮一下。Bonnie， 小心哦，哈。来，我们这舞台有点不好走。你好，欢迎。好，桃子姐好，各位嘉宾好，我是 Bonnie。哦 ，Bonnie 很开心哇 ！Bonnie 身材也是非常非常的好哎 ，Bonnie、今天为了我们节目，是不是特地买一束新的，而且穿高跟鞋，刚刚有点害怕。制作单位规定一定要穿3寸高跟鞋哦，整个身形婀娜多姿嘛，对不对？哦，现在有一个小朋友，是小朋友几岁了？16岁哦，一个女儿。你们怎么都这么过分，都像白皙，而且嫩，人家说哦，看一个女人年龄就要看这里的年轮嘛，对。你看他这边的话，差不多22岁，对不对？所以就是敷脸的时候是要敷脖子这边，是吗？是吗？你怎么保养的？我每天都有敷脸，然后每个礼拜都打美白针。哦，因为他自己在那个整形医院呐。哦，对，所以那个客人有剩下的都拿来擦自己，来擦。哇，美白针是一定要。如果看这样的外表，你们觉得是几岁？雪芙？30出头耶，30出头对不对？好，哇塞！刚有看到我的身份证。我们今天是来上我猜吗？对，你猜。
34，34，客人大概常常认为你几岁？你在工作的时候？大概35岁。35岁，但是我们今天有一个身份证在这里，它是民国58年次。哇塞！把我的年龄也公布了一下，这样哇，我们两个同年呢 ，Bonnie。塞，我要去你的诊所去一下。哎，你看看人家，这是对自己来讲是一个警惕 ，OK？ 干嘛这样桃子姐？她皮肤是真的蛮白的耶，真的也不错，真的。Bonnie 有一个兴趣，大家可以向她学习，要常常去哪里玩？夜店，夜店咖啦，是蹦吃蹦吃，是不是？你多久去一次？我因为工作环境的关系，我们同事每个月都会去聚餐一次，每个月都会去。所以那在夜店应该有很多人跟你，你知道？对，有。听说是老外。对，然后有一次呢，我跳舞跳了一半的时候，我发现有一个很帅的帅哥，然后呢，他请威特开了两瓶香槟。哦，那我请了我们那一请我们一大票的女生喝，后来我发现我的杯子里面怎么有草莓呢？哦，看中的是 Bonnie， 所以在你那边放了一颗草莓，是不是？对，那我就结果那他的助理啊，因为他是西班牙人，他不会讲中文，然后他请他的助理跟我翻译，说想要跟我交换名片呐、啊，然后要留一下联络的方法啊、那。我就婉拒他，因为我跟他讲说啊，我不会讲英文，不好意思。然后他说他可以为了我学中文，对，那就是有联络这样。难怪外国人对他一见钟情。本身是整形医院护士的 Bonnie 保养得宜，的确看不出来有42岁哦。接下来这几不能让我老公看到哎，要不然我说你看人家都保养成这样子。接下来这位也是一位辣妈，欢迎我们的连品鱼。Oh my god！ 哇，不会吧？小妹妹走错地方喽。对呀、啊，你是代表妹妹代表妈妈今天来上节目的。对呀、啊，你妈妈在哪里啊？在家里啊。品鱼，这个太不可思议，也已经确定是有小孩的。小孩大概多大？9岁。9岁，哇！所以你大概18岁就生了吧？你猜看看。好，大家猜看看。他大概25哎，25岁，对，以外形来看，25岁，嗯嗯，这太不可思议了，这个这，我觉得你说你小孩子几岁？9岁，9岁哦，对，嗯，他叫我抱9岁就好了。你早上是你送小孩上学吗？不是，我觉得你要是送小孩上学，会很多同学的爸爸坚持他们要送小孩上学，真的引起那个学校的骚动。对，那个刚刚季晴才25嘛，嗯，那聂云，我给你看一下，今年民国100年哈，请看。哇，我的天哪，不可思议，真的太不可思议了。好厉害、哦，100减65，连品鱼今年35岁。那其实真的有没有引起像刚刚聂云讲的骚动，或是有的是老公管很紧啊，不准穿怎样啊，有没有不准去看孩子的同学啊？还有就是去学校的时候，女儿的同学会问我说：“你是她的姐姐吗？”还是对、就是，你看起来也像一个大学生，有没有在校园里面，对不对？对，今天这个女儿有来是不是？有啊，来，我们请这个妹妹请入场。跟妈妈站在一起啊！哇，这位是陈佳音，看起来好像姐妹哦。对啊，这个真的是你妈妈吗？对。哇，你有没有觉得你都跟同学说你的妈妈怎么样？很漂亮。真的耶，我女儿也会这样讲啊！哈，不要跟我要糖果跟玩具。好，你觉得妈妈看起来是几岁？20几岁，你知道小孩哦，他可能现在有点概念，像我女儿，比如说现在5岁，他搞不清楚嘛。我说你猜妈妈几岁，他就说我5岁，你应该7岁。我说好开心哦，就想说对，我7岁。两个你看穿着那个白衣白裙在那边跳绳的话，你会觉得好像在拍卫生纸广告，有没有？就是非常青春这种感觉，而且以他这种外形，在国外可能高中都有可能的，你知道吗？以你这种外形，真的对，国外会不卖酒给他，对，买电影票也要问拿身份证。对啊，有一个外国朋友，他就说，他就觉得我未成年，然后就说如果跟我交往的话是一个犯罪的行为这样子。而且听说现在有人在等你
等你离婚哈。他开玩笑的啦，就是朋友的男性朋友，然后就是、就是想要跟我做朋友这样子，然后会约我出去这样，然后我就跟他讲说我已经结婚了这样子、对，然后他就是说就先做朋友嘛，然后就说、那如果等你离婚再通知我这样子。谁还先做朋友欸、哇，这样可以吗？天哪！我跟你讲，这不能这样子不行。我跟你讲，这样就不行了。男人不能扯别的男人的后腿。我跟你讲，不是这个表示，这男人这样子，男人 as a whole 这样表示我们男人不够团结，你知道吗？是我们怎么对不对？可是你这样，因为你的外形会让人这个想要犯罪，你知道吗？好，你今天一直想犯罪、啊，我们警察已经在旁边 stand by， 你小心一点，克制一点。是你让他对不对？没有办法克制的脱口而出这句话。哎，今天我们看到了三个奇迹了。今天在这边先谢谢我们的品瑜，谢谢。看品瑜母子站在一起，如果不讲还以为是未婚妈妈嘞。品瑜实在假 UQ。接下来这位呢，我们也要介绍他，当然还是不能公布了。而且其实他已经有两个小孩了。我们要欢迎的是段明义妈妈。性感了吧？哇塞！哇，两个孩子的妈。目前呢，来段明义妈妈在台中开餐厅，也先跟大家来问好，而且这个报告一下，小孩几岁了？来来，一个小三，一个小四。啊，一个是小三啊，对，小三跟小四，对啊，哇，所以其实刚刚所有妈妈的问题，我相信你都有听到了，对不对？你应该也有类似的经验吧？有一次我们家那个儿子啊，小三，他走在我的后面，我们两个走在路上，然后走着走着，然后就一个男的从我旁边走过去，然后我儿子就跑过来说：“妈妈，妈妈，我跟你讲，刚刚那个男的想跟你炒饭哎。”真的？儿子应该不知道什么事，他不知、他不知道那么深入，他可能觉得只是。不是，还有你也开餐厅嘛？就说哎，让别人客炒饭，对不对？对对对。哇塞，哇，这个，因为那个人可能以为没听到，他想说那个小孩跟他无关，对，对不对？对 对, 对。所以你听到那个心情，当然一半也是觉得，哎呀，哪很累了，然后但是嘴角有一点上扬。其实我儿子长大了，怎么会知道炒饭嘞？他不知道啦，他可能不知道那么深入啦，大概亲亲抱抱吧。哇塞，所以其实这个段明义是走在路上都有男人会对你有非分之想，请猜猜看他几岁？真的外形看起来是一个二十几岁，今天没有一个猜对的。对啊，外形都二十几岁，对不对？好，在这边呢公布一下好了啊、他哇，地址一定要把人家打马赛克哈，但一堆男生都追过去了，也是跟我同年，58年。好夸张哦！对呀、所以其实我跟你讲，刚刚我们都在问那个外表的保养，但事实上我觉得心境很重要。你觉得一个女人要怎么样让自己永远年轻，在心境上的保养？我都是穿少女服装然后看起来就是很年轻所以打扮上就要让自己永远是青春飞扬。对，就是我也很想啊，但是有时候那个窄管是真的塞不进去。想要线上你真的这么瘦吗？但你身材很好啊。还好，有的穿 legging 有没有？你就是硬憋那 XS 号，然后回到家旁边两侧都是压痕，就说哇被吸血吸了很久这样。我倒是懂你说的那个，因为你知道我们生过小孩的人啊，还没吃饭之前早上起来肚子真的很平，完全没有小腹，但是你知道一吃了饭之后就开始这样，你知道看我们就是左瞧右瞧的，那肚子就一直翘，或是站久了就开始胀气，对对不对？所以其实像常穿少女服饰，保持这样心情，而且常常我们段明义是会角色扮演，对不对？对啊，我有很多。你有点太夸张哎，你哈，你去家长会你穿什么你？什么都穿啊，就是譬如说女仆，然后。您对孩子教育这么慎重啊？对，可是我就觉得很好看啊！我觉得校长跪拜啊，主人请用茶是吗？我觉得很好看，我就穿去，真的、对，看一下，来看一下，夸麦夸麦，好看了吧？家长会这样可以吗？季晴，我也穿过哎，穿去家长会。学校都会有化妆舞会啊，万圣节 party， 女仆就是，天哪，对啊，还好吧？阿舅啊，阿舅，你公跨买？啊，你敢没赛？
去跟校长老师开会，请安奶奶。安奶奶，如果是刚才那位小姐说，哎，如果是那个什么有什么学校的 party， 学校的 party 的话呢，当然这样是很得体，很好啊，对不对？哦，平常如果是家长会，我是觉得说。太俏丽了，哎，对，再加一件外套，太俏丽了，对。这因为你看，你连鞋子都有那个毛毛的，不是戴？你有戴什么吗？皇冠还是那个发箍？那个是女仆的那个女仆，对对对对对对。所以你不会真的看到老师都叫主人吧？不会，其实我的衣服真的太多，多到拿去租人家。哦，对，所以那以后我跟你租就好了，会不会比较省一点？而且都是女仆系列，没有，我什么都有。这女人哦，真的很注重生活情趣。哎呦，这位是你的女儿是不是？对啊，来来来来，请小女生来到现场。可爱哦，我是雨妮，你好。妈妈，妈妈穿那样去家长会，有没有引起很多人的？你知道，说可以跟你妈拍照吗？那你觉得 OK 吗？女儿有意见了，为什么？哪里不 OK？ 很奇怪。会很奇怪吗？不会很可爱吗？还是因为妈妈就是太多人在注意妈妈，你会觉得有点害羞？你有试着阻止过妈妈不要再穿这样去学校吗？有。然后妈妈怎么回答？还是怎么说？哎，我觉得这对话好有意思哦。通常应该是爸爸妈妈有跟小孩子。这个是妈妈。对呀、啊，这个是女儿。完全反过来，你千万不要再这样穿出去了，有没有？然后妈妈说：“我才不管呢，裙子就是要这样短一点，这样我看。”真的，这点那个爸爸不会很头痛吗？可是我觉得我有穿就好啦，管我穿什么？哦，对对对，对不对？对对对对，对啊！而且我自己就觉得很漂亮啊。嗯。有啦，我觉得要很享受人生，这一点是重要的， 对不对？是。好，那就是那很好啦。那你多担待一些好不好，于妮？还是这样讲，你有一点积极的建议，比如说你希望妈妈在家长会的时候穿什么？你觉得妈妈要穿什么？正常一点。比如说，我想有气质的套装吗？哦，套装吗？类似啦。或是旗袍吗？不是，因为我怕你妈妈，就算你规定她旗袍，她这边也会挖个洞，然后这边是开高叉这样，你知道吗？那这样，但是爸爸其实应该蛮开心的吧？哦，那就好啦。给孩子最好的礼物就是相爱的父母啦，对不对？爸爸高兴就好。我老公是警察，所以每次当初他是抓你的。还是每次跟他走出去，人家都以为他在那个酒家带小姐出来。对不对？蛮特别的。好，谢谢段明星小姐。天哪，好险你有可爱又保守的女儿拉着你，不然跟老公一搭一唱，下次会不会不去海边也穿比基尼呢？巴西有个伊亚奶奶，完成了一次疯狂的跳伞。跳伞当天，她正好100岁。这位阿妈的勇气，让人佩服的五体投地。今天节目中也来了超级阿妈们，他们会有什么惊人的才艺呢？高雄长青学院舞蹈班有一群平均年纪70岁的阿嬷们，竟然在跳啦啦队。我就这样子已经漂亮了嘛。你们这样会不太累？不会哈，继续来哈，来哈。你脚的抬高5公分哦，这位年轻好几十岁哈。好，来，1、2、3、4、5、6、7、8。我们这个拉拉队哦，就是因为我们高雄是要办世运的，所以我们长青办了拉拉队比赛，很荣幸了，就得到第一名了。他们好辛苦哦，因为一般啦啦队大家都是觉得是年轻人的活动嘛，所以我们长青办了这个，大家也是很惊讶，怎么叫60岁以上的人来跳啦啦队？你跳得起来吗？这一群年纪加起来超过3000岁的成员中，竟然还有个超过80岁的阿嬷。88岁，哎，我们后面还有一些男生哦，一些壮汉俊男要一起。
千多岁了。而金马导演杨立洲将这群阿公阿嬷的练习过程拍摄成电影《青春啦啦队》。在练习半年之后，《青春啦啦队》站上高雄市运舞台，展现不老精神。有没有信心？有。听到。当力壮的阿公阿嬷设计舒舒服服的摇椅，不论晴天雨天，不顾脚酸骨头痛，用热情与汗水在舞台上挥洒属于自己的青春。七十岁跳啦啦，妈妈返老还童啦！人生七十岁开始，二十岁哦，什么动作特别的困难？有哦，他的汗垢。有一个那个肌肉猛男的教练嘛，谁偷吃豆腐啊？我们这个年龄哈，已经过了。全台年龄最大青春啦啦队。Ladies and gentlemen， 青春啦啦队 live 演出。十位成员年纪加起来超过3000岁啦！在第二排的这个右边的这一位呢，行装妈妈已经90岁喽。就跳来跳去，跟大家报告一下，今年几岁啦？玉玲，51岁。接下来这一位是我们的 V 胖，58岁。哎呀，行装妹妹，好，人生七十岁开始，我这比你们都年轻，20岁，哦，其实才开始，他20岁了，大家自己加一下啦。好，旁边的秀美，63岁。63岁，这么年轻可爱，来，重名，58岁，你是怎么样？刚顿呆一下，想谎报呀？啊，来叫阿娇啊，几岁啊？68。哇，出来，你看起来28而已呢，真的好可爱哦。谢谢，不客气。还有素柔几岁了？61岁。61岁，哇哦！最重要的是，除了他们的年纪，刚刚其实大家看他们的动作，我真的非常好奇，因为如果说我在跳这种团体，我一定会要数嘛。刚刚有一个好像大家在放炮，这样砰砰，然后到行装妹妹的时候，你怎么还记得你自己一个人要起来砰啊？你是怎么数那个拍？孩子的，我的意思是，你是数这样滴下来，一、二、三，不是，怀念听音乐的节奏，听音乐，对，节奏，他的节奏怎么样，我怎么样做动作？哦，因为节奏怎么走就怎么走，是吗？有没有什么动作特别的困难？有，哦，跳的很高，哦，对，巨大男，巨大男，
劈腿他觉得劈腿他觉得有一点困难，对，其他的他都难不倒他。但是张妈妈她不是只有踢腿哦，她刚刚啊，她是这样跳跳跳，然后踢跳跳跳，然后对，超厉害的。哇，你是还有连这样，我看你们好像这青春的小花鹿一样，这样嘿嘿嘿就这样跳起来的耶。这样不会就是回去的时候会不会哎呀腰酸背痛啊？当时练习的时候有一段时间哈，腰酸背痛，后来就没有了。哦，但你们这样练练多久了？从2008年12月开始。哦，你记得一清二楚啊！啊，小壮壮啊，谢谢，你记得一清二楚。不过刚刚我想相信这几位会有点不服气，我们都问那几位辣妈有没有人追啊，有没有人说你20岁啊，有没有？这里面有没有人追你们？有没有？玉林没有。但是我听说你们里面有人非常主动，因为有一个那个肌肉猛男的教练嘛。谁偷吃豆腐啊？哪一位啊？美香，对教练做了什么事？没有，我首先我要感谢那个杨立州导演给我这个机会。你是说偷袭那个教练吗？我们这个年龄已经过了如虎如狼的年纪了嘛哈。可是我们就看到那个健美先生来的时候哈。他真的很敬业，我们一转身就看到他穿了一件小裤裤，哇，现场大家都嗨了，嗨死了。我们也是一样啊，我们也是有年轻人的心啊。哦，所以你就忍不住去摸了两把，掐了一下，那触感如何？蛮弹性的。今天这样啦，那也是虽然已经过了如虎如狼的年纪啊，今天有一位帅哥啊，刚好是我们来宾这边唯一一位男士，聂云大哥请出场啦。这边呢，我是不晓得有哪一位要代表给他来一个正面的拥抱，有没有人要报名的？有没有？来，我爱死叶宇了。哇，报喜啊，报喜啊！哇，金马先生，哎，报告一下，怎么样？哦，这个衣服回去不能洗了。刚刚他有抱很紧吗？我刚刚他是。我发现他的手不是放在肩膀，他是往抱在我腰以下的这个部分，你知道吗？有被摸到的。我跟你讲，真的，今天来这节目惊喜不断，对。然后最后这一场真是让人眼睛为之一亮，真的太完美，真的太精彩，青春活力，真的在这边再次掌声谢谢我们的啦啦队，谢谢，好棒。现在在我身边这个个子娇小的潘秀云小姐呢，她有一个外号叫喷射机，哎，妈妈啊，喷射机啊，已经叫阿嬷啦，哈，喷射机阿嬷。那李玉芬来猜看看，为什么叫喷射机？她很会跳高吗？跳高还是会开喷射机吗？哎，阿嬷，在地上开的，地上开的，对，地上开的，地上开。喷射机，地上开喷射，他自己本人就是喷射机，对，本人开的。跟大家报告一下，他呢是这个2002年长青65岁组跳远的金牌，100公尺的银牌，200公尺的铜牌。我跟你讲，他跑百米的速度，可能我随便问一下，李玉芬，你是100公尺大概是几秒？我很慢，20出头，25，差不多，差不多哦。哦，阿嬷，你大概，哎，你在帅什么啦？他一边听一边这样弄头发。没有没有，我那个65岁那组的时候，刚好是16秒2。好快哦！我小学都没这么快，我小学好像差不多要18秒哎。你16秒2，对。而且今年这个秀莹阿嬷已经几岁了？我哎，民国26年次的。26就73岁，74，对不对？所以就是因为你速度很快，对不对？所以叫喷射机阿嬷。对，到底有多快？我们一起来看看。全台湾跑最快，阿嬷可比喷射机。我是喷射机阿嬷。潘秀云，我最擅长的是100公尺短跑。喷射机阿嬷潘秀云，73岁。
岁的他，曾在2007年长青杯创下200公尺短跑亚洲纪录，他活生生是一头猎豹，哇哦！更夸张的是，他明明73岁，100公尺居然只跑17秒，这到底是什么体能？被称为人体喷射机的他，到底能够跑多快呢？咻！冲刺的架势，起跑迈步，这完全是国手级的动作，通过50公尺还能在 turbo 加速，你说这合理吗？他真的是73岁吗？娃娃力跟年龄是有关系，太年轻还没成熟，太老了已经有一点开始老化，所以一般娃娃力来的在20岁左右，那个娃娃力是最强的，100公尺跑17秒，一般呢、大概是小学五六年级11、12岁。另外一个呢，在一般人大概在40、50岁的时候呢，40岁以后大概就很难跑。我的阿嬷是73岁，然后她100公尺可以跑17秒，你觉得这是有可能的事情吗？哦，我觉得这个几乎是不可能的事啊、这个大概是特异体质的超级阿嬷。没有错，这就是73岁潘秀云的爆发力。而这样的爆发力跟23岁的女大生比起来又是如何呢？为了做详细的比对，制作单位请到曾经参加过篮球队的夏天，以及筋开腰软、运动能力极佳的 Dancer 伟伟，以他们23岁的年龄来 PK 73岁的阿嬷，不公平的战争即将展开。比赛项目就是100公尺短跑，到底相差50岁的年龄有没有差？结果马上揭晓。开始后，篮球队的夏天以优越的爆发力暂时领先，但百米赛跑也要讲究配速。50公尺后的阿嬷，速度开始完全爆发啦！比赛结束，获胜的真的是潘秀云阿嬷，看她过终点的英姿，你相信她73岁吗？而光是短跑还无法证明他超强的体能到底有多猛，接下来连仰卧起坐他也要跟年轻人来比一比。虽然刚才跑步输了，但是比腰力我们绝对不会输的。就算仰卧起坐，我也不会是你们年轻人。于是我们将时间设定为30秒，期限之内谁能够做最多下的仰卧起坐，谁就能够获胜。相差50岁的腰力比拼，这就要开始啦！比赛开始之后，一样是篮球员夏天爆发力最强，阿嬷跟伟伟不相上下。但显然的，阿嬷在这项比赛就没有那么大的优势啦。不过你千万别忘记，他们一差就差了50岁，将近一甲子哦。3、2、1。最后统计成绩，阿嬷做了18下，虽然输给夏天4下，但她的成绩确实已经够让人傻眼了。而以她这样的年龄，每天仍保持慢跑7000公尺的运动习惯，让人十分的佩服。潘秀云阿嬷，你才是真正的永远28啦！好强哦！完全不敢相信我刚看到跟听到的，因为刚刚最后看到那个仰卧起坐的时候，夏天是弓脚做的，可是阿嬷是整个是平着做，所以你那个比较难。我比较有，而且夏天篮球队又这么年轻，篮球队他是男的，他不是女的，对，所以我刚刚说他们挑女大生也没有挑软脚虾，他挑的算是很塌了。而且我刚听，我有听错吗？你每天跑多少公尺？7000。天气候允许的话，我就从中正桥跑到景美再走回来。再我每天走路都每天天气好的时候，中正桥到景美7000，哎，来回7000。我大概是5点，现在5点就开始跑了，哎，回来然后再打网球。再打网球，对，这个网球的体能，7000是暖身就是了，对吧？对。然后暖身完了之后，正式开始运动。对，因为网球完了之后，他还有攀岩。因为网球的同学，那个球友他们比较晚一点来，我趁这个机会就先跑慢跑。对。哇，你其实像大量的运动，其实比如你吃饭量会不会吃很多？不会，我顶多两口，很健康哎。很健康，你是跑完整个会亢奋是不是？对，会开心。有运动的话，那一天就觉得很舒服。哇，你这种量对我们来说是很不舒服啊，太大量啦。7000真的，你有跑过最近一次跑7000什么时候？我不是盖的，你们三个跑不到7000，不可能，你们绝对跑不到。我是有在运动啊，那我会，因为我是有参加比赛，7000不是没有训练的人是
是没办法跑下来的。所以请问一下秀云阿嬷，你想不想参加那种就你知道铁人三项？哎，就是女生没有这样子，不然的话我都是跳远三级跳，200、100，在国内的话就不用讲了，那个是全包的啦，国内就全包，不是只有三项。对，到国外的话也是要20几个国家嘛，哎，那个是亚运，都是3米以内啦。都是3米，太恐怖了！像那个三级跳，在里面那个奖牌是当门铃的，对，对我这边还有当风铃，太多奖牌了。但你知道这个人很可爱，他不但青春有活力，还很你很 man， 很有男孩子气概呢。他最近在学的是什么？你们一定猜不到啊！这样子，我们开放 call in， 你还是猜不到。我们现在拿道具来告诉大家，来把它拿起来。你站在这边好不好？面对大家，你在练的是我，哎，就是这个哈，你要看一下哈。不会吧？大力奶奶超级猛 ，Dream Girls 万力被惨电。3、2、1，开始！啊！天哪！米奇来！3、2、1，开始！现在拿道具来告诉大家，来把它拿起来。你站在这边好不好？面对大家，你在练的是我，哎，就是这个哈，你要看一下哈。不会吧？你是看哪？我慢慢来哈。好，先慢慢来哈。最后，哎呦，天哪！你是受了什么刺激呢，秀云阿嬷？不下面的不会来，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呢？秀云啊啊，是常有去赌场呀，精神要集中哦。所以是看哪一部电影影响的吗？对对对，我有看一部那个西部的哈，他就在那个在闹那个人，对对对，就是要逞凶斗狠的时候嘛，恐吓他用刀子。你可以看一些浪漫爱情片嘛。您年轻的时候是混哪里的？对啊。你年轻的时候混哪的啊？我年轻，我是南洋女中毕业的哈。依然，你知道吗？那个时候，人家还没有跳墙到外面去，翻墙，我就翻墙到外面去，男生哦，去约会。对，哦，今天呢，那麻烦你啦，因为你还是一个美少女的这种状态，我们就请美少女来跟你比腕力，可以吗？好 ，Dream Girls 喜出脸。射击阿嬷不止腿很快，腕力也超级强。为了证明她真的有运动力，现场邀请年轻人 Dream Girls 来陪阿嬷运动比划一下腕力啦！对对，加油！加油！加油！啊！哎，好歹也撑久一点，我才往后退，还没有脚还没站稳呢。太弱了，这个节目时间将会不够长。对啊，不是阿嬷那个力气已经撑在那里了，然后你讲一开始他就一股脑的就把你压下去，是不是？好，再一次，再一次，来，哇，这一生你就是要把人家逗倒，是不是？哇，你太厉害了。好了，再来一次哈，秀云阿嬷哈，预备备，3、2、1，开始。已经很认真了，很认真哇！可是你简直是哈，跟吃豆腐一样哎！他让我的年轻，让我的啊！那个米奇来一下，米奇来 ，Dream Girls 今天不能全部都是败。你们现在是代表的是草莓族哦，你们不能啊！草莓族小草莓来，请坐。对，他手背好细，阿妈你要小心点，麦没引灯体啊！好，3、2、1，开始。需要花点力，好，哇塞！你头晕是不是？我觉得你有点头晕哎。哦啊，那没关系啊，不然你们两位来擦筷子要不要？擦看看，可以吗？做得到吗？学步试试看，这个有没有他刚刚那种专注力？对，再回来。我妈不要再乱看电影了。一个美少女团体被叫来擦筷子，这是怎么回事？哦，是，对对，哎呦。安嘎的第二步就可以这样子啦，好不好？那个玉芬想要来试一下腕力，阿丘巴吗？好啊，我觉得你为了你们团的颜面，应该要那个一下。你们不会把这个桌子给毁了吧？我现在觉得有两个这充满这个愤怒力气的女人来，
好，阿妈这样对你会不会不公平？对，阿妈你是第三站的耶，会不会？不会不会不会。需不需要那个柔软一下？我看得出来啊，真的。但他们手都很细啊，哈，不要太用力、啊。他们太细，他们太细。好，预备备，来，各就各位。各就各位，预备备，三二一，开始。零分，零分，零分。林玉芬陷入危机，广告回来，看奶奶怎么赢的哦。各位，预备备，三二一，开始！零分，零分，零分，零分还在进！哎呦，天哪！哇，秀娘嘛，你没有任何的痛觉吗？不会啦，不会，不会，不会，这个比打网球还轻松哎！你怎么样？你怎么样？玉芬怎么样？哎，等一下，米晴也疯了，开始在那边。哎，明天他们三个上别的节目都这样跳舞，因为他们手真的已经快不行了，被你凹到。哇，好好好，那个你走路的时候，其他的人注意安全啊，不要惹他，好不好？谢谢我们的秀瑜，谢谢，谢谢 Dream Girl， 谢谢。节目的最后，我们介绍的这一个牧笛乐团是大树下牧笛乐团，这是这个张团长，您好，你好，你好。哇，这个为什么叫大树下？是那路贝克，是那个吗？很容易被误解，因为我们刚开始创团的时候，我们的地方有一棵台中市的神木——茄冬树，那我们就在那个树下。那因为我们的就是我们的团呢，最早我们有一个就是大树下音乐工作坊，那我们是以小朋友为主。那我就想说，这个名字呢要怎么样来取呢？就是因为我一直很有印象，我们那一棵树下面有很多小朋友在玩游戏。所以让我非常的怀念，所以我就取名叫大树下。哦，就是那个氛围跟那个美好的记忆，对不对？当然在这当中我们看到呢，这边都是少女，我们就不访问啦。啊，这边算熟女啦。淑珍你好，今年几岁啦？明年八十。明年八十，恭喜啊，要即将八十大寿啦。那美玉呢？一样，我们是两个同年龄。同年龄啊，哇，都是算这个熟女、亲熟女啦，八十岁啦。啊，两位是真的会吹，还是在里面你知道摆 pose？ 因为很漂亮。吹啊！真的吗？那可以吹一些简单的旋律，我来看一下哈。哎呦，哎呦，那接下来这一位算应该是当中年纪最大的啦，吴思琪今年几岁啊？十三岁，啊，你混在里面做什么？有一位团员没来，哦啊，珍妮就来这样子帮忙合奏一下，是不是？可是吴思琪，你真的会吗？今天呢，这个到这个我们节目的尾声的时候，将近十点了。最后，我们就欢迎这个大树下的这个牧笛团来这首《隐形的翅膀》，好不好？献给大家，谢谢哦，谢谢你们，欢迎我们的演奏。全世界最犀利的妈妈其实并不在我们节目，只有你身边的那位才是哦。桃子一言堂祝大家母亲节快乐。
声鼓励，非常谢谢大树下梦婷乐团。其实我想今天呢，这个从头看到最后呢，每一个人都觉得说充满了惊讶，然后也觉得说非常非常的这个赞叹，觉得说好了不起，因为完全在这些女人脸上，你看不到任何岁月给他们的限制，他们觉得呢自己可以是青春无敌的，而且在他们的人生当中，不管是70岁、80岁到90岁，他都觉得人生才刚刚开始。这样的精神在我们的节目当中，希望也能够传递给你，让你的人生每天都青春。春洋溢，俏皮可爱，再次谢谢所有的辣妹辣妈，谢谢你们，谢谢我们的特别来宾，谢谢。下周同一时间，桃子宴堂，晚安。重现秀场传奇，新生代表演踢馆，毫无破绽的神奇魔术。来举高，偷看偷看，好，转一个圈圈，那男生一天到晚都可以放手了，可以放手了，可以放手了 ，OK OK， 可以放了，可以放了，可以放了，好，麦克好 ，OK OK， 放了放了，哎，杂技惊人创举，人体专技球。球人来了！啊，整个人要塞进去 ！Oh my god！ 哇，现在上半身都已经在气球里面了！哇，整个人不见了！哇，还可以做这样的特效！今天有二胡摇滚榜。